各位同学、与会来宾，各位好，大家好，台港好，主席哥哥马凤，大家好，欢迎各位来到第27届苏州杯全国高中级辩论锦标赛。那今天大家期待已久的开幕式第27与会会议，那我们会议宣布正式开始。首先，我们要欢迎与会的嘉宾。那我们先介绍出席的师长，出席的师长分别为中国大学巡育中心的郑国祥主任，还有巡育中心的廖志轩老师。还有周颖君老师、陈心怡老师、宋雅杰老师以及张正杰老师。再次感谢以上师长对东吴正颜色的帮助，也感谢他们多年来对苏州杯的支持，没有他们，我们就没办法举办这么盛大的辩论盛会。接着我们来感谢这是赞助我们苏州杯的这个赞助商以及个人们，那分别是郑阳奇先生、总铺师中式居酒、瑞元印刷有限公司、保时捷有限公司、宝城资讯、卡卡车桌游游戏休闲馆、是林店、林焕堂先生、万雪华女士、黄怡芬女士、谢怡文女士、邱维如女士、林立根先生、廖素梅女士、黄碧瑜女士、陈信任先生，感谢以上的这个赞助商对苏州杯的支持，给他们一个掌声。那接下来是这次苏州杯的重头戏，就是各位参赛学校。那我们会一一介绍参赛学校，待会请念到的同学，那你们代表你们学校站起来跟大家挥挥手。欢迎成功高中。成功辨识暨南豪杰。接着欢迎台中二中。金辨识守鹤千里。再欢迎板桥高中。板中演变。欢迎立山高中。不只是辩论战场上的战友，更是交流体验。欢迎明伦高中。静思冥想一专间，明伦敬业。欢迎港明高中。港明辩论精神代代。欢迎高师大附中。乘着风，翱翔我们的。欢迎延平高中。宋玉兴十八铜人。感谢宋玉兴同学对苏州杯的支持。欢迎竹东高中。这就是我们自己分享的。欢迎建工高中。建工思言制霸全国。欢迎松山高中。目光所至，非光所到。欢迎中山女高。黑夜无法熄灭我们对辩论的热情。欢迎屏东女中。屏女演变。
欢迎中立高中魏峰宇、海恩斯，欢迎百灵高中。虽然我们不是辩论的校，欢迎魏林女中，雄辩高谈辩论之国。欢迎罗东高中，细腻的笔记是传承。欢迎北英女中，为付出感到骄傲。欢迎小明女中，即便黑夜仍未结束。欢迎正大附中，一闪一闪亮晶晶。欢迎精灵女中，精灵精灵原始南京演艺年华。欢迎桃园高中，透过理性的言语沟通。欢迎新国高中，新国辩论无限可及。欢迎德光中学，德耀四方，光芒万丈。欢迎中和高中，领先业界，说辞不华。欢迎凤山高中，无坚不摧，加油。欢迎复兴高中，重新当年。欢迎南洋女中，今日辩论之首，感谢各位参加。欢迎大直高中，大富着眼，实力有声。欢迎高雄女中，雄女影变，天才反面。欢迎建国中学，建中讲演，福州国杯。欢迎明道高中，让比赛变成享受，为国力更有。欢迎华江高中，华府雪峰，江山自赏。欢迎维格中学，I go, you go, we go。 欢迎东山高中，以实论心，以实论心。欢迎徐汇高中，江南面试会不丰富。欢迎台南一中，努则成群，上台。欢迎圣宫女中，第一场魔术让你不小心。欢迎新竹高商，眼中之疑射了。欢迎前镇高中，这一站象征许多高中。欢迎北市中正高中，中正演艺。欢迎集美女中，黄山不凡。欢迎永春高中，艺术是说的妙语。欢迎瑞祥高中，我们会是你最难缠的对方辩友。欢迎成渊高中，积水成渊，滑倒飞天。欢迎花莲女中，我们乘风破浪，不用去考资格，不用去考资格。欢迎复旦高中，复正平淡，便理论求论。欢迎台南女中，辩论是条更长的路。欢迎台中女中，欢迎文华高中，太初道生破除一切。欢迎永平高中，辩论是一座高高的山。欢迎彰化女中，我们是平凡的人，有着不凡的才华。欢迎内湖高中，内中历史最悠久的社团。
欢迎嘉义高中。杯子碰在一起都是梦。欢迎南湖高中。从不出猫，想去公园。欢迎内义高中。将军城外三军去。欢迎彰化高中。彰明昭著除了朱子德。欢迎新大附中。可以同度天天。欢迎高雄中学。雄中演变祸国。欢迎侨泰高中。坚强走过每一个杯。欢迎竹林高中。学弟妹说没有一点感。欢迎师大附中。人人都是未来之星。欢迎基隆女中。今年300天的雨林欢迎大同高中。苏门长校的二部主欢迎新竹高中。18尖山脚下爱好攀岩的感谢以上66所学校参与苏州杯。那接下来我们要请我们的最重要的嘉宾致辞。那我们首先邀请体育中心的曾国强主任为我们致辞。很热哦，台北有没有比你所在的地方热？首先我要代表本校，潘维大校长跟庄永成协会长，欢迎大家到，从全国各地哈、到东吴来啊、那因为两个师长现在正在学校我们的另外一个校区开行政会议啊、所以不客前来啊。那特别只是我在这边跟大家致意。那东吴是一所小而美的学校，那大家难得刚好从全省各地到东吴这边来，那就利用时间除了比赛以外就多多认识一下这一所学校。那今天在这一边开幕，但明天以后的赛事很多都在我们外双溪来进行。外双溪风景很优美，那这边是离总统府很近哦，政经也是还有西门町都很近哦，这边也是有它不一样的人文，那大家就好好的来品尝哦。那当然如果大家有机会未来能够到东吴大学来就读，我们也非常欢迎。那今年我们苏州杯已经是进行第27届了，那东吴正颜社每年都请全力来办这样的一个杯赛，那这个杯赛已经是几乎是全国第一的一个高中职的辩论比赛，每年都吸引好多所学校来参与。那主任这边希望大家在这个比赛过程里面，我们以赛会友，大家来自全省各地，那很多时候也不一定对彼此都很了解，那借由这样的比赛，那或许可以了解一下彼此来的一个不同的地方，那搞不好他的辩论风格就是不一样，那有一些地方大家可以从里面来做一些学习。当然比赛就有胜负，那我们就要秉着胜不骄败不馁，那希望大家在这里面如果看到人家表现好的，我们就把它学习然后内化成为自己，希望未来我们更进步。那个也感谢正颜社他们所有的人，你看今天都非常正式来跟大家那个开幕这样的一个，当然这几天他们都会穿得这么正式的，但是天气很热其实也要多注意那所以主任这边要提醒大家，就是多补充水分在比赛很竞争，不用怕喝水然后想说等一下要比赛等一下要上厕所那怎么办那没关系，请大家务必要做好这个防暑的准备
那最后就祝大家这一场赛事都能够顺利圆满，那每个选手都有很好的佳绩表现，谢谢。我们再次掌声谢谢曾国强主任的支持。那接下来我们要献奖给我们的重要的来宾与赞助单位。那首先我们先邀请我们的师长曾国强主任、廖志轩老师、周颖君老师、陈欣怡老师、宋雅杰老师以及张正杰老师出席。那我们会颁这个我们所做的一些文创商品给你们。请我们的执行长跟老师们合影留念。再次掌声谢谢我们老师们对徐太太的支持。那接下来我们请我们赞助单位的代表总铺师中式居酒出席，为我们迎我们这个为你们准备的文创商品。那同时也跟各位同学讲一下，就是未来的几天我们都在到绘本部贩卖这些商品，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欢迎到绘本部购买。再次掌声谢谢我们赞助单位代表。那在这边就先这个我们的我们的开幕式就到这一段落。那我们先休息十分钟，然后我们也谢谢我们以及师长，就是莅临我们开幕式，也谢谢我们赞助商，也就是给我们面子的来这边，就是参与我们的盛会。那就开幕式到此结束。那等一下会是第二次领队会议，就学校各所学校还是要再继续待在这边，我们就先请师长们离席。那谢谢老师们。我们要先拍大合照，那我刚忘记了，所以我们就现在先请就是各个学校你们尽量往中间靠移，那我们等一下拍照的时候会是面对这个方向，然后往这边拍。那学生们同学们你们在移动的时候要小心不要撞到那个 DV。 对，那就是我们现在要合照，那我们请老师们站到我们前面来，请大家往中间靠拢，谢谢。请前面的同学稍微蹲下一点，然后后面的同学如果不够高就垫个脚吧。
我们是不把人当做工厂的，我们是希望有空的舞台，有温度，有电，有温度，有电。
把它吃下去。他们又出来了，风口可以吗？一直啊，然后又忘了签过的。天白地被人给打了。你看滚，是不怕人看，可是他被人下来。对啊，是诚信的交流啊。我觉得我这样被。请以上介绍学校的代表前来前面拿手拿你们的保险名单。中山女高、板桥高中，然后文华高中、建工高中。那些张张化女中。你有拿名片的那个吗？你有拿名片的那个吗？
记得这个放你的设定。哈哈哈哈哈哈！是你当初那个前任的东西。请内湖高中的同学来前面拿你们的保险名单，谢谢。屁股很痛啊！
请还如果还在外面还有同学，请麻烦各位请他们进来。那请外面同学就赶紧进来，然后大家好好入座。我们二零的市长报告部分差不多要开始了。请各位同学入座，我们执掌报告正式开始了。接着我们为各位介绍这次苏州杯的六个执掌。首先为各位介绍我们的执行长郑宇轩。再为各位介绍我们的执行秘书李怡莹，也就是我。再来是我们的裁判长林胜伟。还有我们的赛务长刘冠廷，还有我们的生辅长黄嘉玲与朱玉恒，最后是我们财务长苏汉贤，还有我们其他组别的工作人员，请跟大家挥挥手。好，请各位再给我们工作人员热烈的掌声。接下来我们请执行长为我们致辞。各位好，我先欢迎大家来到东吴大学参加我们开幕式还有第二次领队会议。我是本次苏州杯的执行长，我叫做郑宇轩。那因为已经是二零了，我觉得只要简单的祝福大家，就是在整个会期都能够平平安安、顺顺利利，然后比赛也祝福大家都能够得到你们预期想的还要更好的成绩，不论是拿杯或者是从杯赛当中得到更多的收获之类的。那也谢谢大家就是这么支持我们苏州杯，你们的支持都是我们能够努力把这个比赛坚持办下去的很大的动力。那就在此最后再一次祝福大家就是苏州杯顺利，谢谢大家。谢谢执行长的支持。那接下来我们进入正式的执掌报告，我们首先请财务长报告。各位好，那先确认一下，在刚刚大家报告大家应该都有拿到保证金收据吧？有没有哪所学校没有拿保证金的？ OK， 那大家好，保证金收据的话，就是在赛期你们的赛程结束的时候都可以来绘本部找我退市取保证金。然后因为这次就是大家我们所有发的公告的时候，就是也有些学校没有遵守，所以都会有扣除保证金的部分。那至于细项的部分的话，我会再列出一个清单给大家看。那大家保证金收据一定要收好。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有跟大会是住宿在教师会馆的部分的话，我们也有收取住宿保证金的部分。那住宿保证金的收据一样也要收取好。那在赛期间如果有违规事项，我们也是会酌扣保证金。那如果没有违规的话，那就是我们全额汇款。那财务长的部分大概就是这样子，有人有任何的问题吗？好，那如果没有任何问题的话，事后如果还有问题的话，都可以在打秩序社上面我的电话来向我询问，谢谢。谢谢财务长的报告，接下来我们请生辅长进行报告。各位好，我是本次的大会生辅长朱玉恒。那以下有几件事情向各位报告，首先是关于住宿的部分，入住时间是待会二零结束的下午4点到6点，请大家配合一下大会，在4点到6点的期间去
教师会馆一楼跟大会领取房卡。在退房的部分，如果届时比赛结束需要退房的学校，请在早上十点之前去大会的会本部，并请求大会的工作人员去你们房间检查。如果到时候有一些设备上面的损毁，或者是房卡上面的遗失，可能会需要各校自行做一个赔偿的动作，请各校稍微注意。那第三件事情是，如果有进入复赛的学校，大会也有待定复赛的住宿。那如果有需要的队伍，在确定定级后就可以向大会询问。那另外一个部分是，这次大会有提供从教师会馆到外双溪校区的直接专车接驳。那从5号到9号这五天的赛期都有专车。那在专车的部分，大家会在荧幕上看到的，我们对于每个上车的人收取20块的零钱。那发车的时间早上8点，那会有10分钟可以让大家上车的时间，车子7点50分就会到。那最后一件事是，这次的专车并不是只开放给有住宿的学校，如果你是没有住宿的学校，也想要搭这个专车的，你们也可以到教师会馆门口去搭乘。以上是我报告，有没有人有任何的问题？好，没有。那如果还有问题，欢迎打相关的官网上面电话跟生辅组联络，谢谢。谢谢生辅长的报告，接下来我们请三辅长进行报告。好，那这个秩序册的部分有些地方要麻烦大家更正，所以这个大家帮我打开秩序册。赛程部分帮我看第九页。第一件事情是，立山与长荣的循环，由于长荣中学弃赛，因此立山高中直接晋级。对。也就是7月6号第七会场的立山与长荣的比赛取消，以及7月7号第七会场长荣与立山的这个比赛也取消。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件事情，由于新国中学弃赛，因此7月5号会场七新国与成员的成员比赛变成百灵与成员的比赛。好，那再来是由于7月7号永春高中要补考，那之前已经讲过，在这个官网上有公布洪文中学弃赛，那再加上这个永春高中要补考，因此赛程有调动。7月6号会场六是改为永春，时段三会场六是永春持正，然后平女持反的比赛，请大家做个更正。好，这是以上赛程的更正。好，那帮我翻开秩序册第十页。第十页这个时段有物质，时段二是11点到1点，请大家帮我更正。所有的时段二都是11点到1点。好，再帮我翻开第12页跟第13页。在比赛规则第二大点的部分，发言程序中，本次大会一次都采44制，那上面物质，请大家帮我更正，也就是正方一辩的申论为4分半钟，反方二辩质询，正方一辩为4分半钟，结辩也是4分半钟，对，那大家帮我更正一下，本次大会采44制。好，那再帮我翻开第20页。最佳辩士的遴选，我们今年只遴选一位，请大家帮我更正。
请大家帮我翻开再翻开第27页。在裁判名单的部分，最下面台湾大学的蔡成佑学长是师大附中96字头，这部分有误植，那向学长说声抱歉，那也请大家帮我更正。好，以上是秩序册需要更改的部分。那这个第十二页有比赛规则，请大家务必详阅。那在这部分提醒主要两点，这个在练习赛中有许多发生的状况，也就是苏州杯。第一点，以苏州杯一律裁判方先行结辩，故不另行抽签，请大家务必注意。第一点是比赛进行中不可以使用电子产品，那比赛规则上也写，若使用电子产品，那将交由裁判进行酌予扣分。好，那我的报告是就到这边，有任何人有问题吗？好，谢谢大家。谢谢赛务长的报告，接下来我们请裁判长进行报告。各位好，我是这届苏州杯的裁判长林胜伟。就是我先讲几点，第一个部分是邀裁的原则，就是我们一样是邀请大三以上，并且有这个全国性大学比赛的经验者，然后为了当我们苏州杯的裁判。然后裁判的公布的部分，就是大家要注意，就是初赛的裁判，就是大家进来的时候应该手上会拿到一张初赛三天赛所有赛程的裁判名单。那如果任何学校没有拿到，可以现在跟我说一声。好，大家都拿到了嘛？所以初赛的裁判就是以及那是今天就公布了，就是你们现在手上有的那一份。那复赛及四强冠亚赛的裁判将会于比赛的前一晚会跟你们这个电话，或是在这个我如果你们有住宿的话，我们会在房间里面就直接跟你们的公布。好，这是公布裁判的部分。再来是比较重要的一个环节，就是裁判必裁的原则。那大家要谨记，第一个就是如果我们这个裁判跟评的学校就是是同一个毕业学校的，我们会帮忙回避。那如果任何疏漏的，你们也可以这个打电话跟我说。那第二个部分就是有曾经有指导关系或是现在有指导关系的这个裁判，那我们也会回避，基本上是避同循环跟隔壁循环 ，OK。第三个部分就是本次杯赛当中有实际上面参与该校的论点讨论者，如果你没有，因为这个我们可能没有办法那么指导所有的学校或所有的裁判发生什么事，就是如果你没有知道这样的情形，可以这个再跟我说。那第四个部分就是与辨识及指导老师曾经为或是现任为这个情侣关系者，那当然这个情侣泛指就是任何形式的情侣关系。那这个如果你有任何这个知情，也可以跟我说。那我漏了一点，就是如果你们知道有恩怨，这个包含恩跟怨都可以跟我说，就是有任何你们明白，就是如果我会尽量这个我们大会会尽量帮忙避这个比赛的裁判。那如果你们有知道一些新的八卦，就是可以跟我说。好，以上是所有的避裁原则，就是请各校谨记。最后这件事情也很重要，就是所有的避裁原则呢，这个都公布了，那裁判名单也在你们手上了。所以呢，初赛的裁判基本上我们会接收到今天晚上，就是7月4号的晚上8点。所以呢，请各位学，就我知道为什么要定8点，因为我知道有些学校的指导老师可能需要上班。那就是如果你们这个指导老师真的会晚于8点就出现在你们房间的话，那你们记得要打电话去确认你们的裁判就是有没有任何需要避裁，或是有没有任何问题。那除非除了这个几个避裁理由之外，那如果你们有任何觉得需要避裁的理由，可以跟我们说，那大家会不会斟酌这个来处理 ？OK， 这是初赛的部分。再来复赛跟这个复赛跟冠亚赛跟四强赛，原因是因为我们是前一个晚上会公布，那基本上最后的必裁我们设定底线在11点。那你们有任何的以上也是一样必裁原则，或者有
跳脱避裁原则的其他原因，都可以在十一点以前跟我们说。那超过今天晚上八点，出赛裁判就不会再让你们回避。那这个超过复赛的晚上十一点，出赛我们的裁判也不会让你们回避。原因是因为我们需要通知裁判隔天的场次，所以如果有任何回避，需要提早跟我们这个告知，我们才能够提早回避。OK， 就是关于裁判的部分。那有任何人现在有任何对于裁判的问题吗？那第二个部分就是辩题，就是如所有在座的学校有任何对于就是不管你们初赛是打政策型的联立制，还是初赛是打这个手机那一题，有没有对两个辩题有任何疑惑，或者是就你们觉得有争议，需要大会重新下辩题解释也好，或者是重新这个附加定义也好，有吗？OK 哦，那没有哦，好，没有就好。但就是所有的裁判，就是裁判的部分，你们都可以直接打资讯社上面我的电话，然后跟我说。那辩题基本上你后面跟我说应该也没什么用了，就是如果没有，就是二零结束前记得要跟大会提出。那以上是我报告，谢谢大家。谢谢裁判长的报告。那今年苏州杯不止参赛队伍人丁兴旺，工作人员也人丁兴旺，所以我们增设了摄影组。我们现在就请摄影组来帮我们报告。大家好，我是摄影组的组长。那先跟大家报告一下，就是本次苏州杯将会全程录影，就是你们所有的比赛都会被我们录下来，然后会被上传到 YouTube。那会在比赛结束之后的大概一个月左右的时间，我们会进行上传。那就会提供给各校就是检讨比赛或者是观摩比赛使用，就因为我们知道就是其实很多学校就现况下还都是拿手机在录音，然后其实看不到影片。那你在台上的申论的时候，其实有些姿势或者有些就是表情的话，也是应该被纳入比赛检讨的范畴之一。所以就是可能借我们提供方式让你们检讨比赛的话，也是提供你们就是可以更多辩论资源，但也提供给就是各个学校可以去看其他学校是怎样在打比赛，怎样操作论点，在马来西亚金辩或者在亚洲杯的话等杯赛，他们都已经有录影让大家上传。那我们苏州杯也希望就比较办理，就是可以将提供就是摄影设备，然后上传给各个学校使用。对，那就是赛期间的话要务必注意，就是后面有一台摄影机，那一台就是10000块以上，就请大家不要触碰它，不要弄毁损它，也不要干扰摄影之类的。如果有毁损摄影器材、毁损摄影设备的话，都会就是造价赔偿。那一台真的很贵，那希望大家这个不要弄坏它，不然就是要赔钱，然后我们又要再重新处理这件事情的话，会变得很麻烦。那在教室内的话，就是会有这个DV 用的延长线。那大家如果这个手机要充电的话，千万不要在那边充电，因为这个一充电的话很容易一拉，然后 DV 就倒了，然后10000块就飞了。就是所以请大家务必注意，不要使用教室内的延长线。那教室内的充电孔的话还是可以使用的，就是在墙壁上的插座之类的还是可以使用的。对，那有什么问题吗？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摄影组就报告到这，谢谢大家。谢摄影组的报告，接下来是我们新的活动组进行报告。好，大家好，这边是活动组。那这活动组呢，就是跟大家报告一下，这是苏州之夜的这个活动。对，那苏州之夜呢，我们这次是受到辩论学员的请托，去接受到这些一个任务，那就是在独角大仙他们去安排了，他们要去木栅杯去做比赛的时候，在晚上。他们在晚上十点的时候还没发现说啊，他们选手都还没到，结果发现一件事情是说，其实有一个莫名其妙这个黑暗辩论高校在他们信里面说，明天的冠军就是他们。所以独角大仙请托各位的选手们，可以去帮他们去找寻他们的这些伊贝尔以及这个布鲁鲁等等这些他们的参赛选手，也是这些四圣手。那如何去拯救他们，如何去寻找他们呢？就我们有一连串的这些活动以及任务要来去完成，基本上是这样子。那我们会活动的方式，我们会以组为单位，那不用担心说你只有一个人想要参加的话，没有办法进行，没有关系。我们其实只要只有因为我们一组是
要有4到6人为主。那我们也是希望说，大家可以在活动的时候可以互相认识每个其他的有效。那所以我们会规定说，在每一个组别里面有这2间以上的学校。那当然你们可以事前先找好比较喜欢的学校，那比较认识的学校也可以。那没有也没有关系，我们可以在活动之前，我们来苏州杯，我们来去做帮你们做一个安排的动作。那尽管你只有一个人也没有关系，也可以一起来参与我们苏州杯大会，我们再帮你们去做安排的动作。基本上是这样。那因为它是一个任务型的这个活动，那当然会有这个第一名、第二名、第三名。那第一名我们当然会有这些额外的奖品，会赠送给第一名的这个组别。那基本上是我们这次苏州杯的苏州之夜，那就欢迎大家，希望大家在第三天的晚上，就是初赛结束的那个晚上，一起来共同参与。那有谁有问题的吗？好，请问什么时候报名？基本上你可以事前报名，就是说直接去在活动直接跟大会去做通知的动作。那当然你可以直接到达，我们在事前的时候我们会说明说到底要在哪一间教室来去做集合的动作。所以其实基本上你就只要到我们所规定的教室去做集合，其实就 OK 了。好，那还有什么问题吗？好，那活动组的报告就到这边，谢谢大家。谢谢活动组的报告。如果大家第三天晚上不幸的很有空的话，欢迎来参加苏州杯，或者是你胸有成竹的话，我也建议你来参加苏州之夜。那最后我们再请问各位，就是有没有任何人对于以上的报告内容，或是我们没有报告到的内容有任何的问题，可以在现在发问。好，如果各位没有任何问题的话，那我们待会可以到教师会馆进行入住。那我们这一次的苏州杯第二次领队会议就到此结束，谢谢大家的与会。